主席大家好，有请部长。部长，田委员好。部长，今年四月啊，我们大陆地区人民来台从事商务活动许可办法哈、啊，内政部送请立法院放宽啊、你们提出这个放宽到四个月，对不起，200人可以放宽到400人啊。当时你们还有提出冲击影响评估啊，说哈、这个不会增加民众守法以及机关执法的成本啊，然后哈、还说哈、这个也不会影响我们人民的这个就业，对人民及经济支出负担影响有限啊，而且其所形成之经济效益系有利我国商务活动发展啊，这个。当时民进党的立委不断的说，你们自己提出来报告说，去年呢，我们这个申请大陆人民来台从事商务活动哈，达上限45个人，一共有118家哈，是这个申请公司总数的1.7%哈。然后呢，你们那个年度营业额超过3000万的公司申请哈，达上限200人，只有4家。所以你根本没有必要这么急的要放宽到400人嘛？你们四月放宽到400人，然后六月就爆发杨华的事情，为什么呢？当时民进党的立委就不断的说，因为你这个一下子放宽一倍哈、就会使得这些公司呢，他们这些人不怕挤压到真正的商务活动的这个人的申请嘛，所以就会变成哈、引发哈、这个假商务。然后这个真劳工的事情，假研习真劳工的事情啊，你们都不听哈、所以部长那个时候你还好说哈、民进党混淆两种许可办法，刻意制造白领阶级的恐慌，部长你要不要道歉？哦，委员，你把两件事情完全扯在一起了。当时我们在谈那个混淆两种办法，那个是跟我记得跟另外一件事情有关，包括那个。就是那个时候我们有一个跨国的公司的那个来台员工的那个事情，然后因为当时有一些反对党的，我现在讲的是把它扯到我们这件事情，四月送好事情，那没关系，对，那你们要不要对你们的冲击评估、冲击影响评估说道歉？你们这个冲击影响评估你送到立法院还挂你的名字哦，是的。所以部长我跟你讲，你今天刚刚回我哈、请求主席同意，我要请我们阳华工会的这个常务理事罗彩凤啊，还有这个我们的这个工会的秘书长杜光宇，请他们上台。来，部长请回座。好，谢谢。部长，你先回去。先扣下来哈，洗干净烤的。我们现在请。洗干净动点一下，拜托。有动点吗？谢谢。请阳华公司的常务监事罗彩凤哈，常务理事还有那个秘书长杜光宇。好啊、我们也请那个我们常务理事长哈。那个彩凤呢？好，哎、那个鱿鱼去甲叫一下好不好？彩凤，这个时间开始。好，两位工会干部啊，听说我们阳华的这个主管这个行文给所有的员工说要控告你们。对。他原因是什么？他在信上面写说，我们对陆老的事件啊是不实指控，然后已经准备就这个事件对我们提告这样子。你们对陆老的事件有什么不实的部分吗？没有啊，我们就是以我们现场看到的状况据实对外界告诉所有的人这样。你们现场看到的是什么？我们现场看到就是这些陆老就是跟我们一样一直都是在工作，早上7:50一直做到晚上7:50才下班，甚至6日还会配合加班，我们看到就是这样。他们是用商务研习的名义来台湾啊，那他们的工作有什么需要研习3个月，或者是说我们内政部先要改成1个月需要到台湾来研习的？因为我听说阳华在中国的这个整个工厂的制程是前半段后半段都有，台湾是只有前半段嘛，
是不是告诉大家一下？我们台，因为我们的制程有分前制程跟后制程，台湾主要都是前制程为主。那大陆我们有三个厂，然后那个惠州厂也是以前制程前段为主，然后平湖厂是以后段为主。所以前后段大陆其实都已经有了，我也不知道他们要来台湾学习什么。而他们来的时候，因为刚开始我们其实也不知道这是违法的，我们也有跟大陆的员工聊天聊过，他们说我们就是来支援的，我们听到的就是这样。我们刚开始也不晓得这样是不对的，只是知道哦，我们的确是很缺人力。为什么缺人力呢？洋华不是赚钱吗？那如果他要招员工应该很容易啊，现在大家都失业问题很严重啊。应该可能我们的认知上，我会觉得说一些劳动的条件啊，福利薪水方面说实在真的不是很高，所以然后再加上管理的方式，很多主管的管理方式很多员工没有办法接受。对不起，你们的这个公司去年大赚29亿哈，但是我这边有一篇苦劳网哈，上面有一个洋华员工单亲爸爸的这个投书，他说以前礼拜六加班还有500块，现在呢就是说要加两个礼拜，礼拜六礼拜天就加班才能领500，后来连500块都取消，真的吗？对对对，现在都取消了，因为我们当初在跟公司争那个加班费差额的时候，因为他违法计算嘛，可是在七月中的时候，公司王主委你听到了吗？公司说要把这个加班费差额补给员工，但是也要求员工了签了一张薪资结构变更的同意书，你没有签他这笔钱好像就不给你那种感觉，那你现在一变更下去，我们的整个薪水反而都降低了、啊、所以你们跟劳委会投诉没有用？讲也没有用啊！劳委会到现在处理了吗？他们就罚6000块就结束了。罚6000？就他最多罚个1-2万啦，然后他就说重罚，然后这样就结案了，所以就这样而已。你们应该知道，就是说你们所做的这个触控面板啊，变成 HTC 的手机，被马总统当成送给邦交国的礼物。对，这我们知道。你们有没有写信去跟马总统讲说，这里面有你们这个没日没夜？这个被克扣薪资加班的这个血泪，寄去也是总统信箱啊，也不会理我们啊。就谢谢而已。听说你们的那个礼拜六、礼拜天，你们的餐厅到假日哈，包括假日到餐厅，你们的就有很多小朋友在你们餐厅看电视。对。都是你们的员工。现在公司不准了。现在不准他们带一下。以前是可以，因为没办法要配合加班嘛，然后你不配合加班，主管就会来找你聊天。因为你们的员工很多单亲妈妈，很多弱势家庭，根本没有办法请人家帮忙带小孩。因为我们加班一整天，讲难听点，才800块钱而已。我一个小孩子，如果说我要把他丢到安亲班，一天也是要500-600，那根本不划算啊，那只好带去公司啊。所以公司宁可不改善我们的员工的工作环境跟薪资结构，他宁可从中国变相的，然后用这个商务研习的名义，然后找这些陆劳来。我的感受，他就是用便宜的劳工能力想要取代我们。你们的主管是不是曾经告诉过你们说，请一个台湾劳工可以请两个陆劳？有，在三月中的时候，曾经在我们就是会员。不，所有的员工大会上，我们的副总有说过。你们副总叫什么名字？何逢友，何副总。是。他自己讲说，你靠近一点麦克风。我们请你一个台湾人，我可以请两个大陆的员工，甚至可以请三个越南的劳工。所以怎么样？请台湾劳工很不划算。对啊，说以人事成本来说，根本我们台湾劳工就是太贵啦。他是说你们这样要惜福啦哦。你们这样还有工作，还在嫌薪水低，他的意思是这样。而且其实他也是在强调说，我们洋华在业界薪资啊、福利都比别人好，然后也对我们员工都很好了，我们应该要感激他。事实上听起来，你们的那个待遇就像血汗工厂。如果我看到苦劳网这个员工的投诉啊，那个他因为是单亲爸爸，他说为了让他女儿也一个月，他说。一个月他没日没夜的加班，一个月如果多3000就可以帮我儿子多缴一学期的营养午餐费，可以让我女儿自己去买晚餐的时候吃好一点的东西。然后他说他把小孩放在家，非常担心如果发生地震发生火灾他怎么办，
他每天都在担心的气氛下工作。去年公司股票大涨，所有主管级以上的人员、工程师、行政人员，连总机小姐都有分红或配股大赚了一笔，年终都分到可观的红利。唯独我们这几百个第一线技术员，没有股票不说，年终还少得可怜。这个就是我们要员工感谢他的工厂。所以部长、主委还有我们在座的所有的官员，为什么我们卫环委会一再排杨华的事情？我一直说杨华是一叶落而直球。杨华去年三月上柜上市，还当上股王，董事长和高阶主管风风光光地迎接每一季的获利，然后创造出来的庞大市场需求，在军事化的管理下，压力全部转嫁到我们第一线作业员身上，变成我们的噩梦。所以今天呢，他说这是一个恐怖的恶性循环，离职率很高，流动率很高，那新进的人员根本来不及训练，良率自然没有办法冲高。上面的人这个骂，看到了一个口令下来，管理人员就骂骂骂，压压压，这是一个恐怖的恶性循环。所以有一个班长，他的股票还有100多万没有领，竟然就离职了，就是因为受不了这种变态的环境。他说我们决定组工会，根本不是要造反，也不是要跟公司作对，虽然高压管理、超时加班、乱扣工资是公司打死不承认的指控，但是大家都不必骗自己的，就是这就是我们杨华劳工的真实处境。我今天把这些东西念出来，把这个杨华员工的心声念出来，让他进入国会记录，就是要让他知道我们的政府不断地冲高我们的 GDP， 但是从来不去问这里面付出什么代价。我们今天这么重视杨华的案件，就是说我们的这些大老板们，他们仗势着他们在中国投资，他们可以利用大陆地区人民的这个商业人士来台的这样的办法，有源源不绝的陆劳，你只要申请一次，3年可以不限次数的进来哦。部长，你说现在把3个月缩短到1个月，他可以不限次数进来哦。而且呢，我到现在还没有看到你们的任何有什么后续的这个事后，你们让人家入境之后事后的管理的机制，你总不能每一次都去动用地检署吧，都不能够每一次都去冲人家的办公室吧。我们劳委会的报告在第一页就写得那么清楚，基于行政机关之职权，对部分资料无法掌握，如果我们的这些资方不肯提供资料，或者是说推出这个资料没有，或者是掉了，我们一点办法都没有，每一次都要动用检察官吗？都要动用地检署吗？你这个机制如果没有办法建立起来的话，你这个商务人士来台的办法不应该暂停吗？我们今天不是锁国，也不是对中国人士来台湾不欢迎，而是说如果我们自己政府的管控机制根本就是你开了前门后门根本没有办法关的话，你哪有办法？今天我们只是要检讨，四月开放的时候我们做好立法委员提出警告，但是到现在发生事情了。我要告诉大家，这两位工会的干部在这边，我们的这些官员一字排开各部会去这个调查的时候，跟我们讲说这些陆劳没有打卡资料，但是呢事实上明明就有打卡，在电脑里面，在监视器里面都有啊，为什么我们要不到？好，要不到，现在他们承认是有打卡，我们对这些资方有进行什么吗？根据刑法第214条，这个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的公文书罪是3年以下，这个如果我们不去确实执行的话，以后大家都修看修，你怎么改都没有用，道高一尺，魔高一丈。然后我们的公司风光赚钱，我们当然非常高兴，我们也但愿我们台湾的公司都风光赚钱，但是我们两岸的接触会越来越紧密。我们的公司有专门的、专业的、专职的法务人员帮他们想尽各种办法，他们扬言控告劳工的时候，
对劳工就产生莫大的危机。第一，我们的劳工有钱去请律师吗？第二，他出庭的时候他可以请公假吗？当然不行，他请假就被当矿子。所以这种状况之下，我觉得这个问题是非常的严重。今天呢，他们所遭受到的遭遇是血泪的，是真实的，也是如果我们没有把问题好好解决，我们台湾未来还会有许许多多的洋华事件。而我跟大家报告，未来的工会不一定敢像他们这样站出来。杜光宇秘书长是外聘人员，他没有在洋华上班，只有罗彩凤在洋华上班，现在只剩他一个人敢站出来。各位行政院的官员，我们政府对劳工的保障只靠罗彩凤一个人，一个人在揭露，一个人在保障，一个人在发声，这个是多大的危机，大家知道吗？谢谢。好，谢谢田委员。好，也请我们洋华产业工会罗常务理事还有我们杜秘书回座。好，接着我们请徐少平。